大家好，我是爱钓鱼的小陈啊。今天太阳还是挺好，就是浪比较大。今天我们在这个上塘这边，上塘的外面试一下啊。今天我们还是用的0号的阿波啊，然后一个潮兽。今天感觉没什么流水，只限让它全漂。然后这里夹一个G3的。因为有那么一点点风，不夹的话怕它被风吹起来了那个线子。这里夹一个G3的就可以了，然后子线上面没有夹呢咬铅的，一个2号的钩，让子线全漂，感觉没什么流水啊，都是一点点浪，差不多子线用了2米多。锅料今天还是用的黑雕道，然后加了半包那个带酒糟的那个玉米粒，忘记叫什么了。因为今天没加南极虾，最近他们说那个河豚挺多，没加南极虾。先钓一下，看一下啊。今天的浪还是有点大，今天的浪，你看外面那个白花花的，水色还是不错。今天这个浪它往里面打，把窝料打到外面的，它流水也是往里面在飘，甩出去一点，让浪自己把它浪回来。这种没流水就不好钓。哇，好大的浪！哇，浪太大了！你看，这个浪是越钓越大，这个潮水涨起来了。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大风大浪有大鱼？这浪太大了，根本不好控线。现在差不多涨了6、7分潮。刚刚我钓的这个位置。浪太大了，那个会打上来，都打到我身上来了。因为外面有台风、苏力机，所以浪很大。这个浪太大了，现在准备回去了。今天就钓了2条，就钓2条啊。但是浪小的话，这里还是能钓的哈。这里风是小一点，但是浪很大。现在准备回家了。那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边啦。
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